大家好，星期二得读，今日是2024年4月14日，今日是星期日啦。好啦，嚟到星期日的晚上时间，今日呢是农历年3月初6嚟噶。好啦，我哋今日14日咧较早嘅时间咧，同大家咧系揭露呢一个咧中东咧系爆发咧系战争噶。因为伊朗是正式对以色列发动进攻的，而这个伊朗也都确认这件事。好了，我也都跟大家讲了是会紧贴着最新的局势发展的。好了，我也都在较早之前14号的其他节目跟大家提过，这个伊朗驻联合国的大使说，伊朗今次的行动是为了报复以色列对这个是伊朗的大使馆轰炸的。好了，以色列到现在仍然没有承认或者否认这件事。好了，而根据伊朗的联合国大使所说，伊朗的报复行动是到此为止的。好了，问题就来了，如果伊朗就是射完一轮导弹和无人机，就当件事完结，以色列呢不知道呢是不是真的会就此就是停手的。好，我们的讲内之前，请各位做好支持六部曲，最重要的继续是运用免费模式支持我们，请打开我们本台的节目清单，欣赏播放再播放再加手动点击，敬请各位记得帮手支持了。好了，较早之前呢是伊朗的代表说今次事件呢暂时结束了，就警告以色列，如果你再犯错的话，伊朗将会有更加严厉的行动。好了，伊朗也都讲到明这件事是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问题来的，叫美国麻烦你是站在一边，请你置身事外。好了，看回美国这边，美国总统拜登出来也都讲到明，美军会支援以色列作出防御的，英文是 defend， 但是也同一时间讲到明美军不会攻击伊朗的。好了，这个完全符合我们对西方世界的理解的。西方世界就是这样的，基本上尤其是近这十几年，近这十几年西方世界极少主动出击的，最多是防守性质。好了，好就好在西方世界有先进武器。早前呢，伊朗发射出来的导弹还有是无人机，大致上呢是 99% 呢是全部呢是被击落的了，就是说呢只是剩下大概 1% 是有继续呢是攻击到以色列。好了，而伊朗呢也都呢是发射导弹之前呢是要先等呢无人机呢是飞了一段时间的，那可能呢很多人呢不明白呢发生什么事。就是因为呢无人机呢是低成本的武器来的，无人机呢的速度呢有限的。好啦，无人机的速度呢可能一般呢是只是普通飞机民航机以下的速度来的，同战机的速度呢是没办法相比，更加呢同导弹呢是无法相比的，即是说呢导弹呢是快很多，导弹呢应该绝大部分呢是超过音速的。好啦，咁飞机呢如果係快过音速就係超音速飞机嚟㗎。好啦，咁所以啦好简单，令到个进攻呢有效果，伊朗呢需要呢等无人机呢差唔多去到现场嘅时候先至呢发射导弹㗎，计算返个时间。令到呢对方呢係难以呢同一时间拦截。好啦，咁呢个呢係如意算盘嚟㗎。结果呢 99% 嘅无人机仲有是导弹是全数被击落的，对以色列的伤害是有限。好了，两个国家是对战，其实是非常之看大家双方的军事实力的。虽然伊朗是一个非常之大的国家，但是讲军事武器的先进程度和以色列相差很多的。好了，所以我其实都估计伊朗最多是只能够不断发射导弹和无人机是去以色列。伊朗是没办法动用地面部队对以色列进行攻击的。而且这件事如果真的调动地面部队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好了，
伊朗咧真係對住以色列嘅話咧，戰敗嘅機會咧相當之高嚇，因為今天嘅以色列咧，比起對上嘅戰爭嚇咁多次嘅中東戰爭都仲要更加強噶嚇，由於咧科技發展嗱，而家咧科技發展咧，導致咧個軍力嘅差距咧越嚟越大噶嚇，淨係各位睇下呢一個咧係烏克蘭對俄羅斯嘅戰爭嚇，雖然話咧烏克蘭咧而家咧處於劣勢。但是你看到呢先進的武器對著呢較為次一等的武器呢是按著來打的。大家見不見到俄羅斯的飛機呢直情不夠膽飛，因為呢幾乎所有的飛機呢全部被刺針導彈擊落的。好啦，現在目前呢俄羅斯能夠重新攞返優勢個原因就是因為呢對著烏克蘭的佔領區呢是用猛烈炮火呢是無差別轟炸的。猛烈炮火無差別轟炸是不需要精准的武器的，只需要有大量的炸藥。所以現在俄羅斯的打法基本上是逐點對著烏克蘭佔領的城市是用移平式的方法瘋狂轟炸。好了，另一個原因當然也是因為美國沒有再將最先進更加尖端的武器交給烏克蘭。好了，我們看回以色列了。以色列呢是中東地區入邊一個超強國家嚟噶。以色列咧真係可以用一個小美國嚟形容。以色列掌握嘅軍事武器嘅科技咧相當之高噶，而且咧以色列咧更加喺呢個世界上邊咧係差唔多係最 ready 去打仗嘅一個國家嚟噶。以色列咧係全民皆兵，不分男女噶。好啦，咁所以個問題又嚟啦。伊朗咧攻擊完以色列就話行動結束噶，但係以色列呢一邊咧係講到明將會喺咧48小時之內咧係對伊朗咧進行反擊噶。好啦，這個咧就係戰爭咧嘅情況，就係沒完沒了噶。當如果以色列咧再對伊朗咧進行攻擊，伊朗咧又會話咧對以色列咧要再反擊噶，除非咧就係自己認輸。如果伊朗自己乖乖認輸，其實都是好事來的，就是因為證明了這些邪惡族心國家是戰鬥力有限的，這些獨裁者只會其實是自暴其短，跟中共是差不多的。好了，最新的訊息是以色列的官員向這個紐約時報說以色列的下一步行動會視乎和協調就是盟友，盟友咧當然講緊係美國。好啦，即係話咧，好有可能咧，美國咧係想以色列咧停火噶嚇，因為咧其實西方國家咧到今天都並沒有改變，絕大多數嘅時候咧係叫做想令緊張局勢咧降温噶嚇，其實佢哋絕大多數嘅時候咧都唔想咧係出手嚇，亦都唔想咧係升温。你亦都可以話咧呢一種政策咧基本上咧就係西方世界嘅衰政政策嚟噶。好啦，你問我意見咧，我覺得咧呢個咧係西方國家咧，你可以話係令人覺得咧有時覺得好痛恨，但係呢個咧又係現代西方國家咧其實最可愛嘅地方嚟噶嚇，就係因為如果呢啲國家咧係非常之 aggressive 嚇，即係話咧具有攻擊性嘅話，其實個世界咧係保證咧係立立亂噶。好啦，不過咧呢個世界單方面咧釋出善意係冇用噶。下個世界就係有好多人咧，係利用你單方面嘅善意下嚟作惡噶嚇。中共同俄羅斯就係最佳嘅例子嚟噶啦。好啦，咁係咪應該西方國家好似以色列咁嚇？你嚟打我一巴，我撳翻你兩巴咧？好坦白講，我覺得咧咁樣都唔係辦法嚇。咁樣同樣地咧，係等於係世界大戰嘅啫。好，咁我哋咧最新嘅揭露同大家咧暫時咧 update 到呢度。再有最新發展咧，我哋亦都會第一時間咧，再同大家咧係詳細咧再講噶。好啦，今節我哋暫時講到呢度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所以我哋咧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嘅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们的酒店有单人房、有双人房、有家庭房，每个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个短期的居所。
只係收一個月按金，咁大家咧當然最少住一個月啦。咁所以咧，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一啲經濟方面唔係咁鬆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負責人聯絡。